我们阿翔今天来到彰化田中哦，爸比这边天气好好哦，我们出门的时候还下大雨，来到彰化这边天气超好的。今天来这边做什么？听说今天这边可以看到很多的恐龙，赶快跟着我们想。哇，我们现在来到好大的地方哦，这里就是我们的好田森林。阿翔走喽！哇，爸比这边有好多地方玩呢，你看这个场景跟这个天气。中部真的好棒哦！阿翔在人群中玩球，这个周末你打算带家里的宝贝去哪里放电呢？赶快在下方留言分享你的口袋景点，或者留言好田森林。